最近 AI 视频工具又开始集体卷起来了 ，Sora 2、Runway、Gen 4.5、可伶3.0、Veo 3.1，还有 PAR 这些工具一波接一波更新，很多人第一反应是太好了，以后做视频更简单。但我跟你说，事情可能刚好反过来 ，AI 视频越简单，靠会用工具赚钱的人反而越难。为什么？因为工具一旦变简单了，它就不再是门槛。以前你会用 Runway， 会用 Sora， 会写几个镜头提示词，别人还觉得你挺厉害。现在不一样了，你打开工具，上传一张图，写几句话，它就能给你生成一个还不错的视频。再过一段时间，可能连提示词都不用你写，你只需要说一句，帮我做一条小红书分割的视频，它自己就能拆脚本、出画面、配字幕、加音效，听起来是不是很爽？但问题也在这里，当所有人都能生成视频以后，真正稀缺的就不是生成了，而是你知不知道生成什么。这就是我最近最大的一个感受， AI 视频正在变成了水电煤，就是它会越来越像基础设施，你不会觉得因为家里通电了就觉得自己是电力专家，就会觉得自己懂水利工程。以后 AI 视频也一样，会点工具不稀奇，把工具用进内容、商业账号投放成交里才值钱。我自己这2年做内容感受特别明显，很多人学 AI 视频一上来就问哪个工具画质最好，哪个模型人物最稳，哪个软件性价比最高，这些问题有没有用？有用，但他们不是最关键，真正关键的是你这条视频要解决什么样的问题，是为了涨粉、卖课、种草，还是为了给客户做品牌片？目标不一样，工具选择完全不一样。你做抖音口播账号，可能手机实拍加一点 AI 辅助就够了。你做品牌广告，那就要镜头质感、风格统一。你做账号矩阵，最重要的不是单条有多精致，而是能不能稳定批量生产。所以 AI 视频时代，创作者会分成2类，一类人一直追工具，今天学 Sora， 明天学 Runway， 后天学可伶，每次工具更新他都要重新学一遍。全部都学起来很努力，但其实很被动。另外一类人会先想清楚内容逻辑，这条视频给谁看，看完要他记住什么，用什么画面去承载，哪里需要真人，哪里可以交给 AI， 最后怎么样转化。这种人不一定是工具最熟，但他能指挥工具。我觉得差别就在这里，未来真正赚钱的不是 AI 视频操作员，而是 AI 视频导演。操作员关心按钮在哪里，导演关心这条片子要打谁，怎么让人看完，这个判断比会不会点工具重要多了。那普通人现在该怎么走？我给你一个最简单的建议，先别学5个工具，先选好一条路线。你是设计师、剪辑师、广告人，那你可以把一款工具学深，专门服务 B 端客户，因为客户要的不是效果，而是你用了几个软件。如果你是小团队工作室，那你要搭流程，脚本谁来写，画面谁来出，剪辑谁来做，账号数据谁来复盘 ，AI 只是其中一个环节，不是全部哦。你是个人 IP 就别被工具带偏，真人出镜、观点表达、信任感还是你的核心。AI 可以帮你写脚本、做配图、补镜头、剪素材，但不要让它替你做人。因为用户关注你的原因不是你会生成一段很酷炫的，而是他觉得你这个人有判断、有经验，讲的话对他有用。这也是我现在越来越确定的一件事。AI 视频工具越强，普通人越不要把自己活成工具人，你要往前站一点，站到选题、判断、审美、商业目标那里。工具可以换，模型可以换，但你的判断不能外包。最后我想说一句大实话， AI 视频不是没有机会，恰恰相反，机会才刚开始，只是以前的机会在我会做，现在的机会在我知道该做什么。这2个东西差别很大。你现在用 AI 视频工具主要是在玩，还是已经拿它来赚钱了？我是罗叨叨，你的保障阿主。